在自由意志区的记忆。曾经有些存有想要创造点什么，为此他们需要进入造物的一部分，并且非常巧妙地去改变造物主的这部分。这些存有侍奉着、关联着、细心守护着光的某一个意识面向。在不同的时代，这些光的守护者相聚、合作，并穿越不同的实相领域。他们制定计划，分享蓝图，并且设定一个时间，让计划得以有效地实施。这个光之团队的某些成员规划了源头造物主的可能性，造物主会做什么，在哪里去展示，以及如何激励造物者。这些实体理解使用光可以达成一切，并且非常谨慎地精心编制他们的计划。几十万年之后，这些光之存有接受训练来实现他们的计划。计划的一部分包括准备好迎接一个他们预计最终会来自源头造物主的宇宙级别的能量震颤。于是为了基础工作和训练，投入了大量的精力和准备性的工作。在计划执行以前，有很多要学的地方，因为这实在是个太大胆的计划了。这些光之守护者的意图是要把光，也就是知识，带入那些不欢迎也不适合光存在的实相之中。这就像把脚放进不合适的鞋子里。这些存有们有一个计划，准备好了一个时间，从而让光得以进入。这些存有就是你们，而时间点就是现在。这个时刻被精心策划，你们每个人都从内心最深处知道，你们来到这里是有目的的。你们来开始进行这项关键运动，释放在这个实相当中限制你的一切。这些限制就像钢丝一样，是锁住你们关于自我和宇宙关系的限制思维。对于那些将计划付诸实践和光而行的人而言，现在就是你们行动的时间。你们的行动源自当下，你们要做的就是允许这些能量进入你们的身体。你们必须开始以此能量进行震动，清理自我的通道，清理那些锁定在肉体当中的情绪能量。你们开始审视自我，你们会发现有许多的自我，通过它们，你可以在内在通道或者意识神经系统当中进行旅行。你们会发现，你们的社会非常聪明地搞出了一些设计，阻止你们了解这最隐秘、最有用、最激动人心的那一部分自我。作为光之守护者，你们将会创造实相的选择，并把这些选项带入地球大众的集体意识。要做到这一点，你必须自己先整合好，也就是通过接受你是谁，以及你过往所做的、所经受的一切，创造内在的和平与爱。你将接受并整合这些事情，因为你知道，恰好是那些必须的状况，才得以把你带到这个铆定光的最终阶段。这是一个古老的故事，它就存储在你们的身体里。我们请求你，提醒你，打开这个历史宝库，成为一个内在的考古学家，穿越今生和前世的记忆之路，
然后你就会开始从宏观层面了解意识的目的。当你开始认识到自己意识的目的，你就会发现你所走过的巧妙之路，你所使用的伪装身份，你参与过的行动，你会学着接受自我存在的全部。当你能够接受那些不太体面的行为，接受自己的性别身份，在各个转世中如何尊重或者不尊重生命的时候，将会打开你们身体当中的一个脉轮。这个脉轮位于胸腺周围，在第4和第5脉轮之间，通过这里最终打开神经系统，使信息流动，并更新身体，进入无条件的爱。当接纳并审视所参与的一切，你将进一步了解地球上正在发生的事情，然后你们会允许他人与当下他最需要学习的任何曲调共舞。目前地球上上演着一些相当混乱的曲调，它们都有各自的目的，它们的目的就是加强自我，以便自我完全了解现实。那个时候，自我便能够根据现实明确地决定是要走上灵魂的路径，还是个人的路径。最初的计划是让地球成为星际间的信息交流中心。最初的计划者们并没有放弃这个计划，他们是光之家族的成员。你们中的一些人与这些最初计划者们非常的亲密，可以在内心感觉一下。我们想唤醒你们的记忆，我们想让你们了解地球上人类所发生事情的重要性，以便让你们能够带着舒适的知识知晓运作一切。最初计划者善于勾画不同的进程和不同的实相。我们曾经提到过，在自由意志的宇宙当中，一切都被源头造物主允许。由于时间在你们区域之外是不存在的，因此事物要自我孕育出解决方案。因此对人类的未来来说，看上去从上一次宇宙或者行星级别的大事在地球上发生以来，已经过了很长的一段时间。在进化的更大的计划当中，时间并不长，但是因为你被锁定在地球的时间框架之内，感觉上好像过了很长时间。光给予信息，而黑暗抑制信息。因此在未来，当你在3次元以外进行旅行的时候，你将很容易去分辨谁是谁，什么是什么。你们所有的人都需要去分辨某个事物是否是光，是否给予你信息，或者是否是黑暗，而你得到了虚假信息、错误信息，或者完全被拒绝给予信息。光明和黑暗来自于相同的造物主。源头造物主创造了许多造物众神，出去行使他的命令。所有这些造物众神被赋予自由去创造世界的权利，发现如何创造生命，如何成为负责的生命管理者，如何成为银河系当中所有被创造行星的父母。学习成为好的父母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这些造物众神
提取并创造了自己，用自己的身体喂养他们的世界。在埃及有一个关于造物神的故事，神用他自身创造了一些小的自己出来，以便他能够在所有的造物之中，而不是排除在造物之外。你们都需要取回那部分记忆，你们也是造物众神的一部分。众神是谁？与这些众神交战的神又是谁？来到这里控制你们的那些神是谁？你们的任务一部分是取回这些记忆。当这些存有返回地球的时候，许多人会向他们说，是的，这些是神奇的神，他们让我感觉太棒了，他们如此的伟大，看看他们行使的奇迹。一些神看似能治理并拯救你们的世界，这正是容易忘记大局的地方。看起来似乎他们可以来拯救你们的世界，而实际上他们只不过是创造了另一种权威与控制。我们要说的是，人们将为这些存有建立一个信仰系统和范式，将会有庞大的营销方案向你们推荐这些存有的临在。这个方案已经在推行当中了。你们并不是地球上的一般大众，因为你们是光之家族的成员，知道他人所不知晓的事情。你们会知道这些存有不是光，从内心深处深深地知道。而身处一个尚未认识到这一点的社会当中，你会感觉很难受。许多人转而崇拜这些存有，因为似乎奇迹正在显现，史无前例的大事正在发生，似乎人们被赋予一个全新的机遇，一个新的黄金时代。但接着令人震惊的是，人们会发现暴政、专制比以前更加严重。目的当然是为了每个人拥有自己的主权，也为了地球众生可以连结。可是并不是所有的人都会转变，在此时并不是所有的人都想与和谐共鸣。地球上有一些人会感到狂喜，因为他们自以为找到了新的权威、更高的权力、新的范式、强大的神或者什么。而渗透到地球的光之家族会创造属于自己的国度，自己的地球。你们都在学习权威，谁是这里存有们的老大？谁是他们的上帝？谁是他们的权威？权威们正在返回地球，在地球上有这方面的课程。这些存有，他们既不精通灵性，也不遵循灵性法则，他们否认灵性力量的存在，他们使用的发达科技也极少涉及灵性法则。你们可能会以为自己理解并且相信灵性，而其他所有人在进化的过程当中也自然会拥抱这些信息。可是并非如此，不理解真正的灵性连接，也可以成为操控物质和实相的大师。对你们来说，认识到这一点非常的重要。会有来自太空的存有，拥有震撼地球人类的难以置信的强大力量，但是这些存有没有感觉，因为他不做任何灵性的探索，选择探寻、唤醒灵性的自我，是地球上和全宇宙的每个存有自由的选择，而并不是所有的人都会意识到这一点。就像你们地球上会有一些极其强大、
却完全没有开启感觉中心的人。也就是说，情绪和灵性的意识之间没有连接。宇宙当中也存在着异常强大的星际之王或者星际存有，但是他们毫无灵性可言。他们是强大的力量，你如果遇到他们，就好像是大卫遇到了歌利亚。这也就是为什么你们都要学习如何去转变实相，以便在不同的震动当中起舞，或者是切换进入你想要体验的世界版本。在地球上的频率控制就是需要有些东西来崇拜。地球正朝向崇拜一个新的偶像或者事物的方向发展，那可能是一种全息影像的嵌入，去崇拜一个新的神。这么说吧，造物众神、爬虫人们知道他们的计划就要走到头了，因此他们想要创建一个新的计划，来重新吸引外界的注意力，新的控制人类的手段。因此一切的首要之务就是倾听你自己，听从来自内在的信息，并与之共舞，与之友好相处。你们自己注定要从内在去发现真相，并以此引导自己的生命。这是自由意志区域所给予的真正礼物。